九月间传出有10多起嫌犯加霸王油的案件，其中呢，台南归仁分局获报之后，比对嫌犯的长相还有作案用的车辆，发现呢，嫌犯都是同一名林姓男子。经过埋伏之后，也将他当场逮捕。 监视器画面拍下加油站人员替轿车加完油后，正准备上前收钱，没想到驾驶的林姓男子却快速把车开走，加油员跑了几步却还是追不上，一整个傻眼。光是高雄台南地区就发生10多起类似加霸王油的案件，台南归仁分局获报后，比对嫌犯长相及作案车辆，发现都是同一名林姓嫌犯。经埋伏后，在超商前将他逮捕。于9月12日巡线在本市南区。 与第6分局共同弃货犯嫌，初步清查该嫌涉及11起类似案件。其实早在7月间，脸书社团就有人抛出作案车辆在行驶时擦撞其他车辆，却涉嫌肇事逃逸的文章。后续警方查出车牌早已注销，车辆又是权利车。原来林姓男子先在屏东窃取这台车后，挂上假车牌，在8到9月间多次利用加油站大夜班人手较少的机会四处加霸王油。 受害的加油站在站内挂出公告，提醒员工注意这台车。本所11诈欺，按受理该车牌经查证，预卷注销。林姓嫌犯平时居无定所，以车为家，遭到警方查获时，身上还被起出毒品及吸食器等为禁品。讯后依照涉犯窃盗、诈欺、毒品罪嫌，移送台南地检署侦办。记者杨文华台南报道。